吧，找个空旷的地方，空气清新，被雪包围，在房车里面洗个热水澡，吃个热火锅得多爽呀！走走走。哇，这种天气窝在室内真的太舒适了，尤其是这种3室2厅的大空间高配置房车，简直就是移动的精装小公寓。回到室内，首先把空调和暖气统统打开，这室温一会儿就暖和起来了，而且产暖直接连通到了卫生间，随时洗澡入厕都完全不用怕冷。空间大，配置全，这个天气洗个热水澡也太舒服了。洗完澡衣服就扔进3公分洗烘衣体机，侧面还有立式衣柜。厨房区域分置在了乘客门两侧，洗菜池、油烟机、微波炉，转个身还有英特尔分体式冰箱，容积152升，吧台上方还有一个超大储物柜，行车物品随便放。准备好火锅食材，侧面就有取电口，觉得无聊了，前方还有32寸的液晶电视，白天会客吃饭，夜间下降，这里还能拼床。对侧还有一个纵置沙发，靠背下降式茶几，晚上拉开还是一张大软床。第3张床在这里，2.2米乘1.57米，轻松睡下2个人，两侧还有外推窗以及照明和取电口。晚上睡觉可别忘记拉起隐私帘哦。室外还给您配有进口的费亚麻遮阳棚以及户外的照明设备，天气好的时候拉开，这里还能烹饪。抽拉的燃气灶搭配了双燃气罐，侧面还有取水取电口和小桌板。这一台车的水电足够您用上1个星期都完全没有问题。想要提现车还想优惠的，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